哇，叫我去剪头发，我觉得这个提议很好，所以呢，今天我们来吃馄饨。先把食材给堆叠好，这样子呢就堆叠好了。这样子之后呢，再打一个鸡蛋进去，摆拍过之后呢，再把剩下的料给倒进去。无语，要不是为了封面，我才不会这样子干。倒完之后呢，搅一下，搅成这么粘稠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倒入葱姜碎末，弄成这样子就行了。再加入一碗颜色有点奇怪的酱汁，燕皮呢是一种福州很传统的小吃，它最神奇的地方就是在于它是拿肉做的，然后呢只用一点点的粉，所以呢你也可以称它为肉皮。对了，顺便提一下，燕皮的做法最核心的部分呢，就是把猪肉给捶得扁扁扁的。那这时候就会有人问，哎，可不可以叫那个师傅来捶一下我肚子，就是把我肚子也变得扁扁扁的？那我告诉你，你不要痴心妄想了，你给我好好减肥去。而且呢，你可以看到它真的非常非常的薄，会比正常的饺子皮啊或者馄饨皮啊都要薄很多。这个呢可以直接煮着吃，也可以用来包馅吃，做成肉燕。我爸呢真的非常会包这个东西，他有个外号就是叫小燕子，就是形容他非常会包肉燕。大家可以看，看他包得多么的好。哦，你看，哦，怎么漏出来了？那这个呢肉燕呢是不能直接拿去煮的，要拿去蒸的，要不然呢会散掉。然后顺便跟大家讲一下为什么叫肉燕啊，因为怎么说，完了，我爸包的这个不像燕子啊，像猪。肉燕为什么会叫肉燕，因为它包的像燕子，知道吧？但是呢我爸这个包的真的怎么这么肥呀、有点无语。现在呢差不多就可以出锅了。哦，这个颜色是真的好好看哦。它现在肉香味好重啊，我现在有点饿了，我闻着。哦，因为呢这个可以算是肉包肉，知道吧？因为它的皮是肉做的嘛，所以它现在肉香特别特别的强烈浓郁。现在呢开始煮这个肉燕了。我爸很兴奋说这次一定很好吃。我爸在询问我要不要加点古山老酒，那古山老酒呢也是福州的特产，类似于料酒吧，但是呢会比料酒更鲜一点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就是我的肉燕。哇哦，哦，真的超级棒，每一个都好大块哦。现在呢我爸在旁边煮面。哇哦，我给大家咬一口。你可以看到这个横截面，我真的很美丽。哇哦，好好吃啊，这个肉燕。哇哦，这可以排到我人生中吃到的肉燕前三了。其实正常的肉燕呢是会加马蹄还有笋，然后肉，然后就不会再加一些别的了。那今天这个呢是正巧我白想做馄饨，但是没有买到馄饨皮，那就正好来做肉燕吧。今天是真的，我爸妈都觉得好吃哈。好好吃，这个东西吃进去就像在我的嘴巴里面滴血认亲一样，就好像跟我的舌头有血缘关系一样，就是我的舌头非常享受这个东西，跟这个东西非常的亲密。这应该是我入视频来做过最成功的东西。